接下来你将要面对的是宇宙写给人类的10大冰冷定律。第10名 Fermi Paradox。费米悖论，宇宙有上千亿个星系，行星多到数不清。按照概率，外星文明应该遍地都是，但地球至今没有收到任何确凿信号。费米问了一句：“他们在哪？”最可能的答案：他们不存在，或者他们已经死了。所有文明都活不过某个阶段，核战争、AI 反叛、环境崩溃，总有一款适合你。最恐怖的是，这个过滤器可能不在我们身后，而在我们面前。宇宙的沉默不是空，是墓碑，而你的每一个再等等，可能都是写给自己的墓志铭。第9名 Copernican Principle， 哥白尼原理，地球不是宇宙的中心，太阳不是宇宙的中心，银河系也不是，人类在任何意义上都不特殊。你自以为是的独特性，只是因为你还没看清自己在宇宙里的位置。你不是主角，你甚至连配角都算不上，你只是在一个普通星系的普通悬臂上，一颗普通行星的普通时代里存在了一小会儿。你以为你在看星空，其实是星空在提醒你，你并不重要。第8名 Anthropic Principle， 人则原理，物理常数精确到不可思议。引力稍微强一点，宇宙会坍缩；弱一点，恒星不会燃烧。这巧合程度好比把手表拆散扔进海里，海浪自动把它拼好冲上岸。有人说是上帝设计的，但更恐怖的解释是，不是宇宙适合我们，是我们只存在于适合我们的宇宙。无数个宇宙失败了，只有一个成功，而你就在这个宇宙里。你觉得是幸运还是注定？如果宇宙不是这样，根本没人会问这个问题。第7名 Mediocrity Principle， 平庸原理。你并不特殊，你的时代并不特殊，你的文明也不特殊。宇宙不会因为你存在而改变规则。你觉得自己独一无二，但宇宙里有无数颗行星，无数种可能，你只是其中一种。你觉得自己活在一个重要的时代，但宇宙的时间尺度上，你的整个文明连一帧都算不上。你不是主角，你只是群众演员，而且你的戏份快结束了。第6名 The Great Filter， 大过滤器理论。生命从单细胞进化到智慧文明中间，至少有一个步骤是几乎不可能跨越的。如果这个步骤在我们身后，我们已经过了那道坎，那宇宙应该很热闹才对，但宇宙很安静。如果这个步骤在我们面前，我们还没到，那人类大概率过不去。你每天担心的那些问题，气候变暖、核战争、AI 失控，可能都不是真正的过滤器。真正的过滤器你还没遇到，而你不知道它是什么，不知道它什么时候来，不知道它来了之后你还能不能活着看到它。第5名 Cosmic Loneliness， 宇宙孤独。即使外星文明存在，他们可能已经灭绝了，或者他们在几十亿光年之外，信号还没到达，或者他们根本不想被发现。人类可能是宇宙里唯一还在发送信号的文明。你对着星空喊了100年没有回应，你继续喊，可能再喊100年也没有回应。而最恐怖的是，你不知道没有回应是因为你听不见，还是因为他们都已经不在了。第4名 Dark Forest Theory，黑暗森林理论。宇宙就像一个黑暗的森林，每个文明都是带枪的猎人，谁先暴露谁就死，因为你不确定对方是善意还是恶意，唯一安全的做法就是先开枪。所以我们找不到外星人，不是因为他们不存在，是因为他们都在藏。你喊了一声有人吗？得到的不是回应，而是一颗子弹。宇宙的沉默是死者的沉默，那些发出过信号的文明都已经不在了。第3名 Entropy 熵增定律，宇宙万物从有序走向无序，恒星熄灭，黑洞蒸发，物质衰变，到最后宇宙变成一片均匀的热寂，没有任何变化，没有任何生命，没有任何意义。你可以延长这个过程，但你不能逆转它。你活着，你在消耗能量，你在加速宇宙的死亡。你打扫房间，房间会再乱；你修复关系，关系会再裂开。你做的每一次努力，都只是在推迟注定会发生的事。而你努力的时候，宇宙在笑你。第2名 Simulation Hypothesis 模拟假说。你此刻读到的每一个字，思考的每一个念头，可能只是一段程序里写好的代码。整个宇宙可能是高级文明电脑里的模拟星空，是渲染的，物理定律是写好的。如果模拟器关机，一切瞬间消失。而最恐怖的是，你永远无法证明你不是一段代码。你问我存在吗？你的创造者没有回答，因为他已经把答案写在了你的系统底层，但你读不到第1名。Holographic Principle 全息宇宙原理。你现在看到的3维世界，可能只是投影在2维平面上的全息图，就像信用卡上的防伪标志，平面的图案看起来是立体的。你的身体、你的手机、整个银河系都只是信息投影，你不是真实的，你只是2维表面上的数据。最恐怖的是，物理学家已经找到了一些证据，证明我们的宇宙可能真的是全息的。你以为你在活着，其实你只是信息在流动；你以为你在这个房间里，其实你只是一堆数据被投射成了一个人形。